牛啊！
是完整牛蛙。嗯，麻麻辣辣的，一点也不腥。来一个，哎呀，腿蹬手指，我分你吃腿呀，要不？我还有呢。嗯。哎，我发现他家这个越吃越好吃呢，这份越吃越爱。那是真好吃，还流着腿。嗯。太美味了吧！哎呀，辣度能带6分辣。嗯，这玩意儿就辣点好吃，不辣不好吃。感觉还想再吃一个呢，我再来一个吧。哪里有俩？你这还有俩呢。行，给我媳妇吃好了。老爱吃牛蛙了，这可咋整？真香啊，真过瘾。那我再还你个大腿。没发现他家这个肉特别紧是吧？嗯，嫩。那是两个小粉，香，辣的跳起来的牛蛙，真过瘾，辣出汗了。这个辣度我能接受。哎呀，这嘴唇都出汗了，6分辣，特别香啊！这个，而且特别合适。嗯，我是没发现比他家还有性价比高，比他家还合适。这太适合宵夜了。老香了。哇，大鸡块。巨香。